接驳电车在轨道上高速行驶，直接撞上正在进行高空清洗的作业车，伸缩臂被撞得左右摆动，上头还有两名工人差点摔落下来，作业车上的物品也不断掉落，很危险，应该要做好保护措施。台中捷运也发生过那个吊臂掉下来的现象，其实都是应该是相关的人员他没有做适度的检查。4月20日中午，一辆航厦电联车正由第一航厦开往第二航厦，两名清洁工人在南勤雾道高空作业清洗玻璃，完全没想到会被航厦电车撞上，电车上的乘客也被突如其来的撞击吓了一跳，遭到撞击的联结车车顶还因此破了一个大洞，车顶空调整个被掀起。一个清洁的厂商，他在做这个高空作业的时候啊，可能不慎没有注意到相关的安全距离，我们对这个清洁厂商依照契约规定从重处罚大概新台币25万元。所幸整起意外没有造成人员受伤，但为何例行的外墙清洁作业却酿成撞击事故？哪个环节出了问题？陶机将持续追究责任。欢迎新闻陈明燕、周成辉、王悠阳桃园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环宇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且开启小铃铛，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